嗨，各位一点好朋友，大家好。那今天要来记录的是我第 N 次嫁接杨梅。哦，这已经不知道是第几次嫁接了，因为嫁接杨梅从来没有成功过。那我今天呢，特地呢记录了一下这一段影片。哈，今天是2020年的2月6号。那今天呢请个休假，那早上呢，因为是大家防疫期间的哈，早上呢陪小孩，然后带小孩去安亲班，那剩余时间呢就在果园里面来，好把这个地址在地上已经一年多的石生杨梅呢，取了冬葵杨梅的接穗，好来做嫁接。那我现在手上拿的这个是冬葵杨梅的一个枝条了哈，那我刚刚取了它底下的这段接穗。哦，做了嫁接。那今天做的嫁接呢，我特别呢用了石蜡膜在里面包覆，然后外面呢包了一层羽衣袋。那在切口的部分呢，只有一边有对齐，哦，只有一边有对齐我们的那个水线，对焦一下。哦，因为这个嫁接的接穗比较稀一点，那个针目比较粗一点，所以我对齐水线的地方呢就只有一侧，那另外一侧就没有对齐，所以呢这个嫁接不知道能不能成功，那我还是必须先把它做一下记录。那如果现在你看得到这部影片的话，那表示这部影片这个嫁接已经成功了。那待会呢我会用一个红包袋帮它套起来，然后再用一个假链袋在外面再把它套起来，避免它那个水分那个蒸散。那因为杨梅呢它切口哦，伤口很容易会有伤流，所以呢我就不用外面的部分，我就不用那个石蜡膜袋帮它做包覆了。哦，就是这边哦，这个地方我就不用石蜡膜袋做包覆了，让它伤流有地方可以流得出来。还有这个地方，哦，切口上端的地方，哦，我也不用石蜡膜袋把它包覆了。那它如果有水分伤流的话，就从这边蒸散出来，才不会在里面造成那个长霉菌，哦，发霉。好，哦，希望这次能成功了，哦，如果各位好朋友，你有看到现在你看到这部影片的话，表示它已经成功了。那接续的就是它发芽的状况。好，我们今天记录到这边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